另外一个就是病人需要醒醒睡睡，所以为什么白天会嗜睡的原因，也是因为跟这个间歇性的缺氧有关系哈。所以它这个生理机制呢，其实是很重要的。再加上我们没有呼吸的时候，其实不只会缺氧，我们的交感神经、副交感神经其实也会活化，而且我们胸廓内的负压也会增加，它会牵涉到我们的心脏，也会压缩牵扯到我们的心脏。所以使得心血管疾病的严重程度增加所以它其实是一个很多的复杂的机制，但最重要的还是我们认为的这个缺氧，特别是间歇性缺氧。